高雄的慧文老师，还有我们的志成大哥。来，好听的歌曲《忧愁的牡丹》。来，破声歌嘞。哎呦，破下功嘞！哇，好好听啊，有曲尾波单啊，我们的老师。其实恭喜的，自己唱歌很简单，要两个一起唱就很困难。对，我们的阿达大哥嘛，阿达大哥，对，是，音色都很好，不错啊，老师给你加持，对，老师加持之下，哇，带他上来一下，真的哈，阿达要不要跟他问好一下的？来了，阿达，阿达大哥来。各位现场的观众大家好，我是来自台南的阿达。哦，好了，今天老师啊帮你起，阿达不是阿达的，阿达，好了，我们谢谢老师，谢谢阿达，来，黄小东。